解除困意的方法：一、找别人聊天，聊你有兴趣的话题，减少一个人发呆独处的时间。二、暂时离开令你犯困的环境或地方，你可以去外面走走，去卫生间洗把脸等等，回来时一定比刚才有精神。三、有时候你犯困是因为习惯了现在的环境，你可以把注意力转移到会让你会心微笑的人或事上。四、吃零食或喝大量的水或一杯咖啡都可以令你提起精神。那你困意来袭时有什么妙招吗？